王老板在嘉兴做建筑工程，说是租用的办公室实际的面积是60平方，但算下来每个月空调费就要上千元，有一个月甚至高达了2600多，这还不包括照明和其他电器的电费，他觉得不合理。2楼租了个房子做办公楼的，它的呢这个建筑面积呢是110个平方，实际使用面积大概在60个平方左右。然后呢，我们从23年4月份租的。王老板租的是嘉兴城南大厦的办公室。采访时，他租的房间已经被上了锁，物业陈经理让保安来开了门。王老板说，此前门上贴过催缴通知，被他撕掉了。不过他拍了照片，通知大概内容是说，3月底已经签了租房的终止协议，但王老板的建筑公司一直没搬走，还拖欠水电费8000多块钱，要求在5月20号之前搬离，否则还要收4月1号到5月20号的房租3878元。采访当天是5月28号，王老板还没有把东西搬走。因为它的中央空调，我60平方的建筑面积了，使用面积了，租了20个月，我的空调费、电费不算，光空调费就要18000多。然后我进人打听了，人家那里去咨询了，它是个主要空调主机是这么2楼1层一个主机，然后这边10个空调出风口，它的费用是这么多，然后这一层呢，它只租了我一家。然后他这个电费一开之后呢，他这个费用全部是我的落上面了，你知道吧？王老板遇到的情况，记者此前也报道过。有的大厦中央空调主机一开，分摊的租户多，空调费就便宜点；分摊的租户少，空调费就比较贵。你们空调费和电费是分开付的，是吧？分开付的，电费的话是中大概300-400块钱一个月，那我就不计较了，几百块钱不给你计较。空调费交给你们物业，交给不是交给街道的，交给街道，对，是街道租给他的，对。那份催缴通知的落款方是嘉兴市城南园区建设发展有限公司。物业的陈经理说，这是城南街道下面的企业。王老板说，18000的空调费他已经交了1万，剩下的8000没交，是为了要个说法。冬天那种不用的吧，对不对啊？那如果我这个夏天和冬天用的，等于要1000多一个月。我最高的夏天最高一个月付了2600多。24小时开？不，有我人在的是24小时开有的，我就是不在了，因为我做工地的，经常人不在，不在的时候就不开的。有几个员工？只有我们2-3个人的。有一个单子嘛。单子你看嘛，一共20个月嘛。8月份的啊，度数是1000多嘛啊，两台空调。2台空调是1个月的嘛。我从8月9号、8月29号比较多的，那么就打出来，因为晚上都开的，24小时开的。这样的。我在的时候晚上开的，我不在了就不开了的。王老板说，忙的时候就直接在办公室的沙发上过夜，这种情况也是有的。就属于中央空调嘛，对吧？一组主机它有三个外机，外机就是3个嘛啊，但是它带动的是1层的19台空调。它是3个外机，但是你一开主机的话是对，实际空调的外机都开了。这个中央空调他们进厂的时候就跟他们说清楚的，不是分体式的。如果是分体式的，那么1台算1台。有没有说清楚啊？事情怎么可能我们这种事情的呢？我们只知道是中央空调是对的，都是知道是中央空调，现在大厂里都是中央空调的，但是费用要多少钱一个月什么的，不可能他也不会跟我说，我也不会问的，只是电费多少钱一度是说清楚的啊，对，电费他没治。不是他那个电费当时电费和空调费是分开的，他分开的呀， 2个系统的啊，是2个系统的。我看那9楼什么都问了，人家整层他们有人就没这个费用，分开的多了呀。对，这个没有办法的。王老板说，他知道大厦的电费是8毛3一度，此前也跟出租方协商过，对方愿意免掉40天的房租，也就是2-3千块钱，他不同意。不知道多少度电，我2个出风口再开，你平均19个出风口是多少？平均我是2次出风口，我要承担多少就承担多少。因为不是每一台空调有一个电表。按王老板的方案，记者算了一下，18000除以19再乘以2的话是1894元，也就是说，王老板愿意承担1894元的空调费。
20个月产生了18000元的空调费。王老板说，除去春秋2个季节之后，算下来1个月光空调费就要上千元，而且办公室使用面积只有60平方，他肯定没法接受。那么出租方会怎么说呢？采访时，王老板接到了电话，说是出租方打来的，让他到街道的司法所去。一行人赶到了这里，但司法所的人一头雾水，都不知道是啥情况。王老板回拨了电话。不是，我现在人民调解委员会这里了，你是叫我到司法调解了，人家他们都不知道这个情况，你叫我过来。你稍微等一下，你联系一下警总。等了几分钟，公司的警总赶来了，请一行人到会议室就坐。他说这事儿拖得有点久。去年8月份到现在到3月份，一共欠了8000多块钱的电费，是不是？对。那现在你的质疑就是说空调费用太高了，量太大了，是吧？这数字。对。那我整个首先一个，我们这个系统就是这样子的，整个这个空调电费是不是你在产生的？我们抄表是不是从系统里面调出来的？我们有没有多给你多算？有没有多收？王老板当场打了一个比方。一台手机我发动了，就像一个大巴车，我能坐12个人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啊？你现在发动了，再开了，我一个人你也产生了这个做费用，12个人我也产生了这么多费用，你看全部到我这里了，对吧？包车了，对，包车一样道理了，是这个道理不啦？所有电费是不是你用的？对啊，对，是你用的。你就是不管是包不包车，这个电费是你这里产生的，是你的表上产生的，系统里面产生的，这是一个事情。第二个。他说确实多了啊，你说是多了，但是你在我办公室来的，我们当时怎么沟通的？你跟他们讲过吗？我讲过了。你补了我到时候要补我40天。那这个事情嘛，那所有的协议都已经签好了，那为什么你不去执行？他没给我签第一天。他为什么给你？那最后为什么不去执行呢？他没给我签好了吗？没有签。终止协议怎么会没有？肯定给你签了吗？终止协议合同，房子终止协议是签了。然后我的意思，我叫他们，我说你电费超了，肯定是不对的，我订包车要了，肯定吃亏了。这空调和电费是分开算的。是电费是分开的，对。空调是空调的，电嘛就是照明是多少就多少，就分摊的。那他跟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你们租房子给他之前没跟他讲，如果2楼主机开了，只有他一户人家或者人少的话，都要算头上。我们从去年8月份，我不知道老师傅你那个啊，我们从去年8月份，这我就要了解啊，从去年8月份开始，每个月的超电费都超给他的，数字也给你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从去年8月份到现在，电费一直没交付，就有问题了。空调费一直没交付。对。那么你现在是3月底签了一个终止协议，要退租了。对呀。那我们也同意的，也退租。那么你们既然有点质疑，反正你也不租了。那么我们适当的给你一定的那个一个优惠，对吧？啊，因为房子嘛，你腾出一个过程。那么从3月份3月31号到期签了合同之后，包括你后面还有1个月的2个月的房租，是不是？这个我们都可以退给你的呀，当时说得很清楚的。5月10号，你要搬离的。5月10号。那么你当时跟他们上协商的时候，先暂停一下啊。那个刚刚我们那个记者这边还跟您说一下，就是到时候有结果的话，我到时候打你电话跟你讲，好吧？然后关于这个调解过程中的话，我们就不对外那个采访这个都先暂停掉，好吧？反正该调解还是调解，你放心，我这里也全程录音录像的。理解。好吧，电话给你了。电话给我了。之后，司法所工作人员给记者打来了电话。双方呢达成一致了，一个呢是6月15日之前，租客呢将租房内的物品搬离。那么第二个，电费呢交给公司，随后呢退还押金及2个月房租。这个双方已经达成一致了。王老板证实，确实按照这个方案达成了一致。但是呢，我就是给他提了个事情，我就说你那个就是那个把我人赶出去啊，那个是错误的。怎么把人赶出去的？我不是才快到的时候，我还没走嘛，我人在宁波嘛，我下面人做结算的人在里面做结算干活嘛，他把门锁了，把我干活的人赶出去了嘛。赶人的事情发生在几号？10号嘛，他就给我把电停掉了嘛。采访被叫停之前，出租方的警总刚介绍过，当时签了终止协议，说得很清楚，要求王老板在5月10号腾退房间。我在宁波的时候，我还人一直没回来，他就这样一弄嘛，那我心里就不舒服了嘛。你们是因为钱，是为了这口气是吧？我就是本来就是为了这口气，咱们说我们靠外面挣的，还不是靠这里坑的呀。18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